从事软件开发工作性价比最高，但如何能快速掌握一门技术？字不如表，表不如图，图不如视频。从今往后，我就是你身边的 IT 讲师。学编程其实是一件很苦的事儿。我的目标是够全、够新、够精。听高老师细说 PHP。大家好，我是熊联的讲师高洛峰。大家好，我是妹子。妹子，咱们前面学了一下 W3C 的一个外部开发的标准，对吧？由 W3C 来制定和规范的。那我们开发者一定要遵循那个标准去开发网站，对吧？那我们这节课呢，来认识一下什么是脚本语言，对吧？那语言呢有很多，对不对？有很多呢，但是比如说像 C 语言呢、Java 语言呢，对不对？是不是有很多呀？那语言很多，那哪些是脚本语言呢？哪些是脚本的呢？那这么去定义就好了。比如说，经过翻译解释的，用文件来保存的一种语言的，就可以是脚本语言。咱们这么说，比如说，如果咱们用 C 语言去写东西，那速度会比脚本语言快。那这样还不理解？那这么跟大家说 ，C 语言做完的这种东西是可执行的文件，你一双击就可以执行，对不对？它不需要任何处理，一双击的时候就直接交给了 CPU， 然后运算。比如说它是围绕 CPU 去写的，所以我们就可以怎么的，很好的是不是读出程序结果了？而我们脚本语言是针对这个翻译器去写的，解析器去写的，对吧？那解析器边解释边交给 CPU 运行。就通俗一点说，比如说，假如说美国总统现在谁啊？奥巴马，对不对？那假比如说奥巴马过来跟我聊天，咱假如，咱也不可能。也不一定发生的。那假如跟我聊天的话，假如说他不会中文，我不会英文，对吧？那我们两个聊天，假如妹子做翻译，对吧？那这样的话，是不是经过一次翻译，然后再运行一下，然后才出来结果了，对吧？这效率是不是偏低一些？那如果奥巴马会中文，对吧？那我俩交流是不是杠杠顺呢？对不对？就不用翻译了，对不对？对。而我们未来学习的都是这种脚本语言，解释型的，无需编译的。那有的时候这个速度慢，它有什么好处啊？那好处多多，对不对？除了效率会低一些，那其他的好处太多了，对吧？那咱就一点点看一下这种脚本语言的好处是什么。咱们未来学习的这一系列东西都是脚本语言，包括像比如说，比如说。咱们界面上会用到语言什么呢？是 HTML 是一种语言，CSS 是一种语言， JS 是一种语言，对不对？那这些呢，它不是交给 CPU 运行，它是给谁啊？给浏览器，看到了吗？给浏览器，然后浏览器拿到一条代码的时候，通过 CPU 运算完之后，对不对？然后给我们什么美妙的页面。那这浏览器，我写的这三种语言是不是浏览器给我们翻译啊？对吧？那同样 PHP 也好 ，JSP 也好，或者 ASP 也好，当然了 ，JSP 它会转成 Slide， 会转成字节码，对吧？那比如说 PHP 这样的代码，也不是交给 CPU， 先干嘛呀？会把它交给一个咱们装一个软件，听懂吗？叫服务器的应用 PHP 的应用程序，或者叫 PHP 的解析器，对吧？然后在这里边把这个写的脚本的代码，文件式的代码怎么的，在这里一条条逐条翻译，形成什么 HTML， 看到了吗？然后再交给用户，用户再交给浏览器，浏览器再解释 HTML， 再出现界面，这样的一系列过程，对吧？那这种就是都是脚本式的语言。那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大多数网站开发都是使用脚本语言。基本上只要是你写网站，现在基本上全是脚本语言。当然了，也可以底层的，比如说后台的东西，也可以用 C 语言、C 加加，这些都是可以的，对吧？C 叉都可以的。那大多数开发都是脚本语言，他们使用的特殊的描述性的语言，就是看代码就像看网站一样。比如说，对于咱们专业做网站的，
这些人来说，看代码就能看出来页面什么样的，听懂吧？所以那个语言的描述性是不是很强？对吧？但是如果你不懂技术的话，那你看这个代码，那就跟看天书一样，对不对？对。还不如你看英文单词呢，对吧？但是专业的看这也是一样的，所以呢，稍稍懂点技术的，那这个对它的描述性是比较好的，对不对？依据一定的格式编写的一个文件，它不一定是可执行文件，对吧？然后还有是，现在他说大多数网站，都是使用这种脚本语言，对不对？它使用一种特殊的描述语言，依据一定的格式编写的这个文件，就刚才说过了。然后呢，脚本是批量文件的一个延伸，是一种纯文本格式保存的。什么叫纯文本格式保存的呢？就是你写 HTML 也好，写 PHP 也好，写 JS 代码也好，对不对？你只要用记事本就可以写，对吧？又可以用记事本打开这个原程序，对吧？然后交给加工的那个，他就能帮你翻译成美妙的页面或者是处理，就这样的一个东西。不像说 C 语言，你做完之后是一个可执行文件，你打开的可执行文件看源代码的话全是乱码，对不对？那是编译后的，对吧？CPU 认识的代码，这是咱保存存的。一般来说，计算机脚本上是确定一定控制计算机运行操作的一些动作的一个组合，对不对？在其中呢，可以实现一定的逻辑分支。所以说，脚本简单的说就是一条条的文字命令。脚本就是一条条的文字命令。那这些文字命令呢，是可以看到的，因为我们用记事本打开查编辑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那脚本程序在执行时呢，是由系统的一个解析器，刚才说了，将这一条条的翻译成机器可以识别的指标，并按顺序执行的，听懂吗？这就是脚本的定义。那因为脚本执行的时呢，多了一道翻译的过程，所以呢，它比二进制的，就是 C 语言编写的那个可执行程序效率肯定会稍低一些，对吧？那稍低有稍低的好处什么呢？那脚本通常可以由应用的临时调用并执行，对吧？不用经过那个编译过程。那各类脚本呢，被广泛的应用于网页设计中，对吧？因为脚本不仅可以减少网页的规模和提高网站的浏览速度，而且可以什么丰富页面的表现，比如说动画、声音等等，这些都可以动态生成。所以呢，这也是脚本用在网站上开发的一些原因，对吧？你要说它效率跟可执行文件比，肯定会差一些，对吧？但是它的优势有它自己的优势，就是做表现层的话比较容易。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脚本语言是比较多的，对不对？那都有哪些脚本？一般脚本语言的执行呢？当然解释一些什么这个就是刚才说那些，对不对？所以只要系统上有相对语言解释程序，就可以做到什么跨平台，对吧？那比如说常见的脚本语言有哪些呢 ？PHP 是 ，HTML 是 ，CSS 加 Script 是，对不对？后像 AIP、JSP、SQL、Core 语言、Shell、Python、Ruby， 对不对？等等等等，这些是不是都是脚本语言呢？对吧？也就是咱们未来学的一系列，都是跟脚本有关的。你不用去编译，在源代码上你改造，直接运行就 OK 了，对吧？然后看一下脚本语言有如下几个特性，这是最主要的。你看，语法和结构通常都是比较简单的，听懂吗？比较简单。都是按照咱们程序的逻辑去写的。作为 PHP 的成员，你可以做到什么呢？你可以将一件事的逻辑，什么叫一件事的逻辑呢？比如说妹子下楼去吃饭，你总结出十步，咱有可能用十条代码就能写出来。一步就是一条代码是你要吃饭的一个步骤，那十条代码按顺序执行，那你整个吃饭就吃完了，对吧？所以呢，特别容易写这种业务逻辑，听懂吗？而不是大量的运算，对吧？然后既然语法和结构呢比较简单，所以呢学习和使用它，那就是怎么了？因为语法容易，对不对？那是不是就很容易学呀？对。所以像 HTML、CSS、JavaScript 还有 PHP， 这都是比较容易学习的语言，上是比那些其他的那些语言，像 C 语言呐、Java 啊，都好学得多，对吧？这都是因为语法简单嘛，脚本是语言嘛。那通常呢，最终而且呢什么，通常以容易修改程序的解释作为运行方式，对吧？而不需要编译，都说是解释型的，就你写完的源代码，
直接解释器就可以翻译，而不需要编程二进制，对吧？所以呢，你要是平时修改程调程序的时候，你只要把原程一改，马上就能看到效果，对吧？不然的话，如果像我这个机器的运行速度，比如我写个 Office， 我最少得编一天一宿的才能看到那个执行文件，对吧？对，因为你编译的语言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写的是英文，对吧？然后你也能看懂，对吧？但是 CPU 看不懂，所以你得把这英文做成计算机能看懂的0101的字节的，听懂吧？然后计算机才认识，这样认识的话才可以怎么的，才可以执行。所以当解释的话是不用考虑 CPU 的，中间有一层的，对不对？就像我跟奥巴马说话，我不用考虑奥巴马听不听懂，我只要说给翻译，翻译奥巴马是不是没听懂了，对吧？那程序的开发产能优于运行产能，什么意思呢？因为脚本运行效率是不是比执行的要稍低一些啊，对吧？但是它对开发的速度怎么呢？开发的速度提高的非常大，听懂吧？比如说如果用 C 语言写一个特效的话，假如说我用1000条代码，但是用脚本语言这种，有可能我100条代码就可以搞定，对吧？100条代码还符合咱们程序开发的业务逻辑。所以说程序开发的产能是优先于运行的一个产能的，对吧？这节课呢，当然了，内容也是咱们稍稍了解的内容，对不对？大家也不用说细追究什么是脚本语言，你只要用打开一个记事本可以写程序，这个程序用什么去解释就完了，对不对？不用那么非得说用大量时间非得说研究脚本语言，这节课内容就是了解内容，听过就 OK 了，对不对？不用你反复的再去学习一遍 OK。 好，谢谢大家，我们这节课什么是脚本就教到这里，好吧？如果不介绍这个概念呢，大家也可以学习，但是呢好多人都问我什么是脚本啊，这里给大家说说什么是脚本，就这样。好，谢谢大家，再见。 Thank you.